咳嗽千万不要乱吃止咳药，有4种咳嗽相对来说比较特殊。如果说你该吃的止咳药也吃了，但还没有效果，那大家一定要及时分辨。第一个就是咳嗽变异性哮喘，它主要是以干咳为主，经常发生在夜间，遇到冷空气或者灰尘、油烟这类刺激性的气体的时候，咳嗽就会加剧，这个也可以说是典型哮喘前的一个阶段。第二就是酸性粒细胞性支气管炎所引起的咳嗽，它没有一个特定的时间，偶尔会有一些少量的白色黏痰，这个时候我们可能会选择一些糖皮的激素。第三就是胃食管反流性咳嗽，那它就是在反酸收心的同时会有咳嗽，常常在平卧的时候会加重。第四就是上呼吸道咳嗽综合征，它表现为鼻部的这些疾病造成的分泌物倒流到咽喉或者鼻后所引起来的咳嗽。这4种疾病都是以咳嗽为主，治疗上有所不同，所以你出现了不明原因的咳嗽一定要重视，找专业的医生进行鉴别诊断。